天兔台风13日增强为中台，气象署资料显示，天兔今天早上8时位于鹅銮鼻东南方1100公里海面上，朝西北西方向前进。气象粉专台湾台风论坛指出，明日白天天兔穿越吕宋岛东北角后，就会进入巴士海峡。周五天兔到巴士海峡时，速度稍放缓，逐渐北转，随后再转向东北，路径变数降低，逐渐明朗。台湾台风论坛指出，周五6天兔是最靠近时刻，暴风圈扫过花莲、台东、屏东，风雨感受比较明显，尤其兰屿受台风核心侵袭，风雨最猛烈。高雄、宜兰、基隆北海岸则位于暴风圈边缘，有一阵阵雨势及风势。台湾台风论坛说，因为天兔环流不大，西部其他地区几乎无感，只需留意强阵风，除非天兔太晚北转走歪了，贴着陆地北上或登陆，风雨状况才会大不同。这四个台风在11月同一天同时存在，确实是创了历史的记录。要特别关注的天兔台风，明天后天到14号这一段期间啊，移动的方向比较一致，大致是朝着西北西的方向在移动，然后走到菲律宾吕宋岛的东北部，大概就是14号、15号的关键很重要，不排除有发布海警跟陆警的几率啦。有四个台风，目前是在我们南海一直到菲律宾东边啊。这四个台风在11月同一天同时存在啊，这个确实是创了历史的记录。那当然，这四个台风里面，现在哈、是受到桔梗台风外围环流的云系的影响啊，所以我们水汽比较多一点点啊。那么在这个各地都有一些零星的降雨。那后面主要要关注的确实就是今天凌晨2点才刚生成的天兔台风，明天后天到14号这一段期间啊，它的移动的方向比较一致，大致是朝着西北西的方向在移动，然后走到菲律宾吕宋岛的东北部，这个时候大概就是14号、15号的关键很重要。什么关键呢？主要是太平洋高压的强度。如果说太平洋高压在这个14号、15号它减弱的比较快啊，那么天兔台风它就会比较偏东，提早偏东转，偏东转对台湾的影响相对是比较低的啦。那么如果说它的这个太平洋高压减弱的比较慢一点，天兔台风就会比较偏西走，偏西走的情境之下会比较接近类似欧洲模式的预测，所以根据欧洲模式的预测，还有气象署今天凌晨2点的预报，目前看起来天兔台风移动的路径速度不变的话，不排除其实有发布海警跟陆警的几率啦。所以其实明天的预报趋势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最快的话可能就是14号有可能就会发布海警。在这几个台风里面来讲的话，银杏应该很快就会减弱了，它现在在越南中部，桔梗它应该也会蛮快的减弱。后面这个万怡台风啊，万怡台风其实它又在这个天兔台风之后了，那当然它的预报现在看起来是更后期的资料了，所以现在我们还不用太担心这个万怡台风，主要还是以这个天兔台风为主。天兔台风今日凌晨在关岛西方海面生成，持续往西前进。根据日本气象厅今天最新预测，天兔台风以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向西前进，中心气压1200帕，中心最大风速每秒18公尺，持续增强中。日本气象厅预估天兔台风周五凌晨可能贴近菲律宾吕宋岛北部，周六北转往台湾东南部海面北上，周六日整个台湾都在台风暴风圈警戒范围内，且可能出现滞留的状况，成为史上罕见的11月袭台的台风，但预报的不确定性很大，需持续关注。中央气象署则表示，原位于关岛西方海面的热带性低气压，今天凌晨20已增强为第25号台风天兔，持续朝西北西方向前进，预计周四将来到吕宋岛东方海面，之后路径分歧度大，需留意最新预报资讯。我们就要注意到礼拜四到礼拜五的时候，如果西伯利亚冷高压开始逐渐的南下的时候是比较偏慢一些的话，那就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哦，你要担心了，台风系统就有可能会贴着我们台湾逐渐的转上来，不过强度的部分大约会是在轻度到接近中度台风的程度。
时序都已经进入十一月，立冬也都过了，想不到太平洋上近日相当热闹，不但已经有三个台风出现，甚至在关岛西南方海面上还有个热带性低气压准天兔台风即将生成，形成四台共存画面，打破1958年以来的历史记录，其中一个甚至可能还会对台湾造成直接影响。如果有忠实新闻网的朋友大家好，在今天礼拜一的时候，你一定会觉得怎么太平洋面上这么热闹，怎么到了11月中旬这么的热闹，这么多的热带扰动的出现，这应该是7月份才对啊，这应该是8月份才对啊，明明都已经到了11月份，北方冷高压都开始增强，整个太阳都照射到南半球，为什么现在关岛附近的台风窝一直有家伙冒出来呢？好，那我们现在这时候就来仔细的一一解析每一个系统将会怎么走向了。第一个先来讲到南海上面的小兵叫什么名字啊？他们也不记得，没关系，那我们就叫他22号好了。22台风正在逐渐往越南的东方的海面前进，没关系，不用理他。第二个要讲到的是小兵那叫什么名字还是不记得，没关系，什么桔梗吧。那个的话现在已经在吕宋岛，也不要理他，因为过了吕宋岛它往南海的方向移动，因为我们这两天我们台湾上空刚好就是东北季风的环境场。好，再来讲到第24号台风好遥远啊，现在目前还在关岛的东方的海面上，未来的走向会逐渐通过了关岛附近的海域之后，再来就往菲律宾海方向移动。不过大家注意哦，它现在目前各国的魔术预报资料大约到达了菲律宾海，离我们还2000公里，它就会强度减弱成低压。为什么？因为那边的海的水汽全部被所有的系统给吸光了，它到那没得活了啊。那在讲完之后，最后来讲一个现在目前还是在酝酿当中，还没成为台风的系统，那个我们叫它 TD29 啊，第29号热带性低气压。那未来好像小编说什么叫什么兔子啊，兔子台风啊，天兔啊，好，没关系，那小编怎么说我们就怎么看。那个系统现在目前的话呢，离我们还是蛮遥远的，纬度也很低，可是呢，它目前走的方向是一个偏西的方向移动。大家注意哦，等到了礼拜四到礼拜五的时候，它开始接近菲律宾吕宋岛东方海面的时候，我们就要来开始看看我们台湾上空的冷高压喽。在这两天大家还记得我刚刚讲的吧，北方东北季风的增强，我们台湾环境场只要在东北风的环境场之下，没有热带扰动会接近。不过要注意哦，注意什么你还记得吧，10月31号的时候为什么那个台风会绕上来，就是因为一个高压系统它走掉了，另外一个冷高压还没下来哦，两个高压中间叫什么还记得我彼得动作吗？因为山谷嘛，那台风系统只能沿着山谷里面走，你看我头那么大，可以两个山谷中间扣大，我就可以沿着山谷过来。那所以呢，在上次10月31号就是碰到这样状况。那你听到这句话，你有没有开始觉得有点担心？没错，你要担心了。为什么？因为现在目前来看，我们这波的东北季风大约到礼拜四的清晨，这个高压就走掉了。但是西伯利亚更强的冷高压还在酝酿当中，还没下来，所以我们就要注意到礼拜四到礼拜五的时候，如果西伯利亚冷高压开始逐渐的南下的时候，它走的速度够快的话，那在菲律宾东边的这个热带扰动系统，到时候即使它变成台风了，那它也没有机会上来。可是如果西伯利亚冷高压下来的速度是比较偏慢一些的话，那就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哦，它走得慢，相对的台风系统就可能在两个山中间的山谷而这样子绕上来。所以大家从今天的模式预报上面，就从所有的这个包含了日本 GMA 我们的 CWB 还有包含了 JTWC 啊这些的系统里面看到，到了第五天的模式预报，第五天都好像整个也上来到台湾附近，就是因为认定说那北方冷高压要下来的时间大约在礼拜六的早上或下午上来，那就差很多咯。礼拜六的早上就下来的话，那对于我们来说，这个系统可能就在我们南边巴士海峡逐渐又也往香港方向走，但它到了礼拜六晚上到礼拜天才下来的话，那这个系统就有可能会接着我们台湾逐渐的转上来，那这是也有机会。不过强度的部分没有像上次那样的到达强烈台风的机会，因为最重要一点就在于说附近的海温发展已经不利于它的发展。那整体来说，以目前的看法的话，大约会是在轻度到接近中度台风的程度的可能性是有可能。那当然，因为还有5天的时间，变数就非常的大。我再次强调，变数非常的大。所以整体来说，我们就要观察到礼拜三到礼拜四的时候，
从礼拜三跟礼拜四就要观察，在这个未来的整个系统，它要接近吕宋岛的时候，我们北方冷高压下来的速度啊，这个就关系到这台风会不会进来咯，所以这个的变数就非常大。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在这个礼拜从今天开始，东北季风的增强，南北的温差就会明显偏大哦。往北走，记得要加外套，会感冒哦。啊，往南走，一样是中午暖，早晚凉。那早出晚归，骑车的朋友要注意。还有，更重要，海边的阵风这两天东北季风偏强，所以沿海阵风都比较偏大。海边城镇骑车的朋友要特别的小心，随时锁定中时新闻，告诉你最真实的天气变化。